今天又收到一个机器啊，听筒声音小。正常使用当中，听筒声音小的多数啊都是听筒这边堵了，不是说机器坏了。我们放到显微镜里看一眼就知道了，这都是里面灰尘太大造成的。这就是听筒防尘网的位置啊，这个灰已经把明显的空隙都已经堵死了，所以造成我们的声音小。这种声音小的故障表现就是听筒发闷，声音小，然后有轻微的噪音。找一个短点的毛的，然后硬点的毛刷，啊，家里的废旧牙刷也可以，然后沾到酒精，一定要少沾啊，不要让它躺下来，一定要少沾，然后在听筒的位置这样反复的去拖就行，反复去蹭。学会的话留下一个双击，假如不会的话也没关系啊，到我们店里来也是免费的啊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维修技巧，更多案例请翻看我以前作品。